最不后悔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是第一个是露台，因为我把露台全部重新翻修改建，所以现在露台变成是一个像咖啡厅的地方，然后种了树啊，然后摆了沙发那些的，所以现在露台就是全部的朋友们都很爱跑到我家喝咖啡。然后第二个应该是厨房吧台，然后吧台上面就弄了一个那种酒吧的吊架，吊很多玻璃杯，所以就想要打造成这样酒吧的感觉。所以来我家除了可以喝咖啡之外，还可以去酒吧喝酒，就是吧台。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更衣室，更衣间我就弄了一个那种你知道电影里面那种梦幻更衣间，四周环绕那种透明衣橱，然后把那种摄影棚的棚灯这样一颗一颗一颗的放在我家，所以就是在那个更衣间的空间是很梦幻。那如果有男主人，更衣间可能要分他一聘。不要，已经没有位置了，不可能放鞋柜。我终于买了一张餐桌，那张餐桌蛮贵的，实木的餐桌，然后还有一个像样的沙发。沙发非常重要，因为你跟夫妻之间你不可能不吵架，你吵架就是没有办法睡在一起。所以我那个沙发特别选的超过就200公分的，就是我可以当一个床。与其说是沙发，还不如说是我一个避难所。长220公分的大沙发可以坐4个人，比较舒服。以前我那个只有坐2人沙发，睡的时候不好睡。对，容易落枕。现在就是所谓的免治马桶，自己的房子我就装免治马桶，对，所以就是比较干净也比较舒服。被房东赶了，对，也不怕打手枪被房东看到了。之前那太可怕了，就是他从阳台看，锁这个前面的门看电视，然后有3件事，我觉得第一件事就是投资好的窗帘。通常我一进到家门，我回家的第一件事就是立刻把裤子脱掉，就是在家只穿3角裤的那一种。所以我说为什么要投资好的窗帘？因为你知道一般窗帘不是那种开了就全开吗？可是因为我们家窗帘，我们是投资那种，就是比如说我今天没穿裤子，我就把那个上下这样往下降。那如果今天有穿裤子的话，你就可以再把它升起来，然后就看不一样的视野。然后再来第二个要投资的一点就是闺蜜机。家里现在都只有1台电视嘛，然后你知道有时老公要追剧，但看的总是不会是我们喜欢的那种。所以我后来我就去买了一台闺蜜机，推到哪里它就是移动式，专属于你的电视。你知道一回到家，你躺在床上把它推到床边，就是一个高级长照中心了。我觉得这个也非常值得投资。然后再来一个是可以躺下的沙发，我后来去换了一个是那种电动的沙发，就是你知道可以立刻就立刻可以躺下来那一种。自从投资了那个沙发之后呢，我老公基本上就在沙发睡觉，所以我就拥有一整张床了。